看到美少女受到欺凌，还没意识过来就已经出手相救。这是梦还是现实都不重要，我的存在，我的能力否定了他们的界限。能扭曲时间的剑和能操作空间的枪，这还没做完。这个时空都在我的支配之下。对少女无理的张手，1秒钟、1公分，我都不会允许。斩飞，轰烂，愚蠢的不死生物，就由我来让你们永恒的生命在转瞬之间灰飞烟灭吧！可恶！你这混蛋到底是什么人？不过是个疯狂科学家而已。